他们这些修理工基本上就是换线工，算不上修理工。经常有人说我们修理工是换件工啊，其实能修的地方啊，我们一定会给客户去修。如果说你开的是奔驰，不管是 C1 还是 GLC， 只要是搭载这个9速变速箱，都容易有一个通病，偶尔起步挂档的时候直接跳到3档，有时候倒档怎么也挂不上去。那这台车就是出现这种情况，非要等它冷车的时候才能挂进档，这就是由于它设计的一个原因。千万不要更换这个电脑板总成，很多地方都会让你更换这个总成，这个总成特别昂贵，特别是现在奔驰啊，对我们这种外面的修理厂啊进行一个技术封锁，刷它的程序都得1000多，所以价格非常贵啊。其实是由于什么呢？由于这一块电脑板啊，压力传感器坏了，单独可以更换这一个小小的传感器啊，根本就不需要更换电脑板。那更换这个传感器也不需要编程，所以它的费用啊会大大的降低。这台车以前是在4S店做维修保养的，他说他6万公里的时候换过变速箱油，现在大概10几万公里了。那么我刚才放出来的时候啊，只有5升左右的变速箱油，差了接近1升啊。所以说大家换变速箱油啊，一定要注意按照标准化流程，一定要排好空气。那现在我们对它的压力传感器进行一个更换啊。现在我们在没有那个3故障码的前提之下，挂档都一切很丝滑啊，全部都 OK 了。其实就是一个小小的压力开关。那么按照标准流程，基本上我们换这个压力开关可以跟你质保3年不限里程，比新车的质保还要长。我们能修的配件坚决不会给你换。